们首先就是把这个上压板就调到上面，拿起。如果是有压机的话，就把弹簧压缩也可以。现在我们是按这个就把这个上压板搞，这里有个10个接进去嘛，先把这螺丝给，因为这个压板是可以调上来的。这个时候我们用的这个钩子扳手，一圈一圈一圈，直到把它弹簧卸力，我们现在检查这个气压，下面的这个卡子就拿下来，把这个上面这个盖扣。放油的前提是为了这个气压，因为压力又少。
要是漏啊，拿水倒这里啊，没有漏才可以。这个是倒气以后，这个比较难压下去，它是带压力的。看一下，得放以后自己会升起来，这样证明就是里面是有气压的哈，气压是正常的。那剩下的就是原样装回去，把弹簧洗一下，装回去，上面卡板装回去，把这调节好，就这个减震就修好了。这个是最简单的，我们只是最简单的放那个油封，包括它里面的刚刚我们看这个中间的那个阻尼簧片，这都是可以调节的，根据你的身高啊，或者你的就是怎么样运动的那种场景啊，就是比如说高速运动或者是那种大飞大跳，这都可以调节的，都是可以调节。包括这个后期加油这个东西，我单独讲一期这个加油，因为这个加油我一个人现在不好操作，知道吧？加油这个东西，对很多新手或者没接触过，确实不好加。加上它这里面都有空腔，有空腔的话，这个阻尼啊各方面都不正常，这简直就特别难用。好，到后期我会单独的讲一期那个加油。如果是有真空机，那就更方便，那是最方便的。有真空机加油就特别方便。如果没有真空机的话，你从这口子加也可以，从这口子加也可以。我个人是更喜欢从这口子加，因为这个减震的这个油道它更粗的话，从这里加的话速度也蛮快。但是很多减震它这个油道特别细，从这里加的话就太慢了，就从这里加的话最后捅一下倒出去，搞得不是很好。我现在就把它装回去，明天就给它发走。